啊，这次的话是 V3 次服的情况。哎，各位观众旅行什么观众旅长们啊，大家好，我是游戏彩笔啊。那么这次测试服的情况啊，这次是 V3 版本的测试服情况。那除了更新了一些就是这边的数值啊，大家可以自己暂停看看啊。我现在已经对数值什么的其实已经没有啥兴趣了，毕竟像是深渊啊、战场啊，其实我都已经没什么就想打的了。所以的话，有兴趣的话大家自己看一看啊。那我说一下重点啊，这次想要给大家展示的重点呢是2个方面。一个的话是星岩之律者的一个美术方面的一个调整，以及必杀技啊、结算动画之类的一个调整。那还有一个的话就是咱们的一个石宝啊，石宝的调整，我在这边没有看到啊，反正不管了，反正也是调整了一些。然后我们就来看一下吧，走，前往测试关卡。哎呀，这是非常有意思，但是哎，有意思的哎，咱们先放一放啊。我们先来看提安娜，提安娜这边跑步的状态的话，好像这披风，好像是稍微改了一些吧，还有些不习惯，就感觉没有之前那么晃眼了。可能之前的披风抖动幅度比较大，现在抖动幅度稍微改低了一点。然后是星岩之律者，我们的重点来看一下它2个方面，一个是变成律者之后平 A。在地面最后一击，哎呦等等，最后一击你们注意啊！就这招插地之后不要动，嘣，嘿嘿嘿，特别好玩。这要等这个得在律者形态下，来再给大家看一遍啊，再给大家看一遍。来等一下，好，这边过热条清除，进入律者形态，地面断，平 A 插地，嘣，嘿嘿嘿。特别好，然后是他的一个大招啊，看仔细了，大招跟之前的一个变化，大招，嘣，哇，特别的有那种力量感，对，现在已经改的特别有力量感。我觉得这个大招，我已经很满意了，之前的大招感觉还差一点，但现在的大招我很满意。来，再来一遍，注意看他的表情。哇，可以，很好。那这个话就是星岩之律者在美术方面的2个主要的一个改动了，其他方面我再给大家，我是没有看出区别，我就简单的连一套吧。来，进入律者形态，好，再次进入律者形态，再来。烈焰焚尽，嘣！哇，看是不是特别帅啊？然后是石宝，哎呀，石宝真的是太有趣了！来，给大家先看一下剑的形态，加了一些水泡，好像是加了一些水泡。然后是浪爽形态，应该说，嗨。你看怪物身上会有一些锁链啊，然后再是大招，看仔细啦，来大招，你看周围一些鱼浮上来，一个船锚没有什么变，这还是重点，听仔细，就那个鲨鱼，就那个鲨鱼会有一些奇怪的音效，哎呦，特别吵！这个音效真的爽到我，这个音效爽到我。你们说空中响指没有录是吧？空中响指是，反正星岩之律者空中响指我没有听到响指的声音啊。反正啊，石宝特别的好玩啊，这石宝特别的好玩。那看完这个，还有一个比较大的变动的话，是一个结算画面。走，我们去看一下结算画面。结算画面的话，我们就去随便的打一下教父吧，对，打一下教父吧。走，我们来看一下结算画面。准备好了吗？要升温了。空中响指不是，我是没有听到那个声音。点火。好，顺便看一下大招终结后的一个结算画面。对，等一下啊。空中开绿的形态，等一下啊。
空中审判的时刻到了。哦，空中开绿者形态。啊，教派有点难打，我不应该打教父的。可恶！来，让我把握一下血量。轮到我了，没意见吧？就是现在！这个结算哇，再加上这个慢动作，特别的帅。我会烧尽这片黑夜，让光芒照向远方。哇，这个结算的话，好！改了之后，应该说是加了一点什么吧，就整体的结算动作跟之前一样，但这边加了一些语音以及一些说话的细节，以及他眼睛方面的表现，所以就让人感觉哇，这个结算的话讲究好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哎，石宝的，我们再来看一下石宝的。石宝的话就去揍谁呢？看看石宝，哎，去揍地藏吧，打地藏去。我会为世界上所有的美好而战。打下地藏。来看看爽浪嗨3连，哦对了，这个爽浪嗨切换切的比较快的话，也挺鬼畜的。头转万象，来鲨鱼！就那种逗小孩的那种。这玩意儿真的很有毒。爽浪哎！可以听一下这个连续切换的声音，特别的鬼畜。太虚之握。我要是用一下太虚之握来解决他们。不会把我炸死了吧？哎，好！怎么还有生气啊？哎呀，不应该打地藏了，地藏打的太麻烦了。哎，哦。他的长枪变了吗？他长枪是拿我还以为他拿扫帚了。好刮！天哪，这么想出场，那就让你出场一下。哎呀！太瞎的朋友，灵体死了。好，等一下，还剩最后一点点血，我要确保大招杀死他。好，再切入伏法，浪挂上脆弱，这个血量我有点不放心啊，担心秒不掉，我是不是没带圣痕啊？差不多了，再来一下。好，就是现在。海训，哇，这个慢放的一个特效细节。胜利者的姿态怎么都看不腻。哎，你看还有一些小泡泡下来，哎呀，这还会裂开，这泡泡还会打，这还会裂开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
讲究，太讲究了。好吧，那我看你们弹幕说好像这个皮肤是9600哦，听你们说好像9600。酷暑难耐啊，对了，不断啊！差点忘了啊，还差了一个那个。哎，刚刚他是，牙医认真起来。等一下啊，换装。哎呀，舰长啊，怎么办呢？我穿什么都好看。舰长怎么办啊？我穿什么都好看，特别的好玩。然后他这边啊，浮华这边已经看上去已经不像个管子了，看上去像什么呢？啊，像一个水冷装置。啊，公告靠抽啊，就是9000哦，是吗？哦，公告已经说了是吧？啊，那不好意思啊，我没太注意公告啊，公告已经说了，那就公告。天命符。那么最后是就是星源之律者，这次的话已经在侧服啊时装了他的一个语音啊，非常快啊，已经时装了他的语音。为你的命要见识啊啊下我的力量。你跑哪去了？看哪？跑哪去了？啊，在这儿。哎，浮华吗？来。变成这样后，防晒都不用涂了，省了好多时间呢。防晒都不用涂了哦，原来你们每次出战的时候都要涂一下防晒霜是吧？谢谢你陪我一路走来，舰长。不用谢，不用谢，客气啥呢？都这么久了还这么客气，真的是。我无法选择命运，但可以选择成为什么样的人。这个花，我从来就不是一个人，是大家告诉了我这件事。过去的事就珍藏在心底吧。不过这边的嘴型好像没有动，可能还差一些，还差一些。我永远相信牙医，因为我们可是最好的拍档呀。等一切结束，我想回圣弗雷亚看看。过去的事就珍藏在心底吧。我语音好像就这些了，不涂防晒霜就成刘易斯了。操！那些美好的记忆，我会永远铭记。有嘴吗？有嘴巴，一条缝，但是没有张开。有嘴的。等一切结束，我想回圣弗雷亚看看。战斗时衣服也会烧起来，真让人在意呀。啊哈，没事，换一件就好了嘛。我永远相信牙医，因为我们可是最好的拍档呀。好，大概的语音的话就这些了。过去的事就珍藏在心底吧。然后呢，接个火。好了，那么这次测试服主要想展示的就这些了啊。关键是这两个皮肤的一个效果啊，以及星源之律者打造必杀的一个效果。反正我这次 V3改完之后挺满意的，然后距离正式上线的话还有1个星期的时间，以后又可以再把这个嘴型再改一改。其他的我整体下来感觉体验还都挺好的。那么晃动的话，我因为是台式电脑，所以的话我现在只能晃我的显示器。当然晃显示器它当然是没有反应的。好吧，就这里吧。那么这个就是 V3测试服的一个东西了。至于像什么盛夏海滨游乐园，这些都是要等到10号啊。10号的话，我是去 BW 去玩了，所以的话不能给大家更新了。大家可以来线下啊，捕捉一下我。